现十一号新增一名确诊个案，这是一名20多岁的年轻人，目前感染源不明。但由于他8号发病，10号裁检 CT 值14，病毒量大，加上他又非常热衷社交活动，跨县市爬爬灶，不仅去过了庙宇拜拜，足迹还到过面包店、便当店，甚至是台中星光三月百货。而县府现在紧急框列裁检他周遭的接触者，这也让鹿港的小吃店家相当紧张。鹿港镇公所派出防疫消毒车，在面包店周围仔细大消毒，还有中义庙，里里外外一点也不敢马虎，因为有确诊者到过这些地方。自己就是配合防疫吧，我们都休2个多月了，对，准备假头了。确诊者足迹到过的便当店因此停业14天，自主健康管理，而业者也在门口贴出告示，幸好披下裁检全部都是阴性。而疑似和确诊者接触过的面包店员就说，疫情爆发以来业绩已经掉了一大半，现在又因为确诊者四处爬爬灶，还得担心被传染，会有点生气。为什么？一定会的，因为会造成我们这边一些店家或什么之类，也许会有一点点小影响。这名确诊者是20多岁的年轻男性，8号发病，10号裁检确诊 ，CT 值14，具有高度传染性，因此县府也紧急框列了他7名家人和2个职场，还有一群5人跨县市交友圈。由于他目前感染源不明，又热衷社交活动，四处爬爬灶，足迹遍布了台中彰化，也让在鹿港开店的小吃店家很紧张。寺庙是对蛮近的啦，当然是会担心啦，然后我们就尽量做好卫生习惯，跟他这个口罩戴好。小吃业者说，因为疫情生意掉了80%，好不容易盼到配合政府开放内用，梅花座隔板都已经准备好，没有想到政策又逆转，禁止内用，现在只好咬牙苦撑，再等等。接到猫彰化报道。